大家好，欢迎您收听或者收看我们的中美大事随身听节目的第21期。那最近呢，我受到一些朋友的压力，那他们要求我呀，在咱们节目中提供更多的一些图片或者视频内容，让他们不仅仅可以用耳朵欣赏到，也可以用眼睛很直观的去看到我们节目中的一些内容的详细说明。所以呢，从今天开始，我们会在我们节目中呢，会提供一些简单的视频介绍。但当然了，我们也尽量不影响到只用耳朵来收听我们节目的朋友们，所以我们尽量让我们的音频内容足够丰富。所以呢，我们宗旨是不变的，我们的目标是让您的耳朵忙碌起来。好的，今天的节目我们要聊些什么呢？最近呀，拼多多在美国上市，就牵出来一波的假货的讨论。然后呀，又有中国产的这个狗粮、猫粮造假，直接就导致了美国的狗粮公司在包装上重点标明，本产品不含来自中国的成分。紧接着呀，国内的红星这个浏览器这个宣传造假又起来的一个风波了。那么2018年的8月份的最新的消息，美国纽约又查获了一起历史上最大的假货走私案，同样是来自于中国。那么对于这样的事件的评论呀，我就不多加叙述了。我相信啊，大家自己已经看过很多相关的新闻评论，大家自己心中呢也有自己的一些看法。那么我们今天呢，就结合这些新闻，我们只谈一下与我们目前做的快递行业直接相关的一个小的范围内的跟造假有关系的情况。那什么标题呢？就是从咱们代购的手中，是不是也会买到假货呢？当然，首先要声明一下，目前在我们旗下的快递公司来发货的代购朋友们呢，大部分呢都是从商店里直接购买的，所以目前我们还没有发现有人故意售假。那我们今天要谈的呢，只是这代购大军中的一部分现象。千万不要以偏概全。那现在呀，国内有很多人都不相信国内的跨境电商，因为即使那些某东那么大的平台上呀，也频繁出现假货了。所以一些国内有门路的人们呀，就选择了从代购手中直接购买国外的产品。只不过代购卖的就一定是真的吗？我们呀，根据我们旗下美国专业的快递公司加菲快递多年来对这个行业了解，也结合了与一些资深代购深入的沟通交流，做了这样的一个调查，就得出了一个结论，就是对于某些代购呀，他们卖的也有假货。那这个结论啊，其实并不意外。那这里呢，我们就根据我们的调查内容公布一些卖假货的方式。那么我们对这种卖假造假呀，分为两个大类，一个呢叫被动买假，另一个呢叫主动造假，所以这两个是完全不同性质的。那被动买假里呢，也分为两个小类，一种呢是从网上平台买假，第二种呢是从个人手中买到这个假货。而第二种主动造假这个里面呢，也分为两个情况，一个呢是在国内啊有专门的仓库直接从国内发假货给客人，那么他们也会伪造快递状态的信息。那第二种呢，就是把这个假货啊从中国出口再转内销批发或者零售给个人或者代购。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一一的来举例详细说明。那先说第一种被动买假。被动买假，那我们顾名思义就是你在你不知情的情况下买到这个假货。那第一种呢，就从网上平台
怎么能买到这个假货呢？那这是我们经历的一个真实的案例。就最近啊，美国有一款水杯非常火爆，它叫 The Right Cup。 这个水杯呢，是专门针对糖尿病病人和减肥人士来设计的。它是通过在杯口散发出水果香而让大脑产生错觉，误认为喝下去的白开水呀、是甜的饮料。就这样，他们就可以达到缓解糖尿病病人无法喝到有甜味的饮料的痛苦，以及啊减少那些普通爱喝饮料的朋友摄入的糖分。那么这款产品在美国售价是多少呢？那这个杯子啊，在亚马逊就 Amazon 的官方账号下的定价是 29.95 美元，结合上我们加州的州税啊、国际运费啊、以及必须要交的关税啊，买这么一个杯子运到国内大概需要大概40美元，约合人民币啊就是270左右，就是代购的成本价呀。考虑到代购也好，这个跨境电商也好，他们也要收取一定的利润，最终的售价应该会更高才对。然而啊，在某一些海淘代购或者国内的一些第三方平台那里，从海外发货这款产品呀，居然出现了低于200人民币的价格。而如果你选择从国内发货的话，有些卖家的售价居然仅仅为几十人民币。那么我们都清楚了，从中国直接发货的产品我们根本就不需要评价了，不管它标价多少，我们心里是有杆秤的。那么从国外发货的呢？为什么国外直邮也能做到这么低呢？按理说国外不应该卖假货吧？那当然了，首先我们排除了对方拿到这个批发价的可能，因为从这些卖家销量来看，他们也不可能获得批发价这个资质。而且这款产品据我所知，它没有开始提供批发价给这种大客户。那么奥秘在哪儿呢？那我们呢就做了一个深入的调查，我们发现一个销售的源头。那大家知道这个淘宝啊，它是模仿美国的这个易贝这个模式起家的，或者说易贝呢就是美国版的淘宝。易贝上几乎全部都是第三方卖家，所以啊，我们现在在易贝上呢就发现了有这样的一些价格，有9.75块啊，9.29块啊，这些价格作为这款杯子居然比官方的价格要低了2/3。那这是怎么回事呢？那么我们呢就点击到这个页面里面，发现呀，除了价格以外，所有的信息都不像是假的。那发货地啊是美国纽约州，它也可以收美国通用的所有的信用卡，那这应该是真的咯。但是事情其实没有这么简单，因为啊，一个在美国的卖家怎么可能能堂而皇之的以低于官方2/3的价格来出售正品呢？那么我们呢就进入了这个卖家信息的页面，就发现了一些端倪。产品页面的卖家信息看起来虽然一切都还正常，我们都有5位数以上的好评，好评率也比较高，但是当我们进入了它的详细信息页面之后，这个情况呀就有所改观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位卖家的资料啊，显示他是来自于中国的。而接下来我们又进入了几十个以相似的价格出售这款产品的卖家页面，发现所有这些卖家呀全部都是来自于包括台湾在内的中国的各个城市。这意味着什么，您就可以自行脑补一下了。那我认为这应该就是在中国的市场上出现了来自于海外直邮的低价产品的原因。当然了，我也相信很多代购朋友
以低价出售这款产品，也并不意味着他们确实就知道这款产品的来源是有问题的。 OK， 这就是第一种被动买假的情况，也就是从网上来购买到这个假货。那第二种呢，就是从个人手中买假。这是怎么回事呢？其实我们作为快递公司，在和很多代购的聊天中，我们其实非常清楚，代购呀，其实是一件非常耗时耗精力的事情。一方面呀，需要面对一个个不同需求的客户，另一方面还要经常性的去商店查看库存。那这里呀，就有一个有趣的事儿要跟大家说明。一般来讲，代购朋友们呀，更喜欢销售包包呀、化妆品呀这类高价值的产品，因为它意味着高利润。而保健品啊、奶粉啊、衣帽鞋袜之类的产品啊，它单件的绝对利润值呀，不如包包和化妆品。那因为它们的利润非常高，动辄就是几十上百美元利润，售价呀，经常就达到成本的两倍甚至更多。但是呀，从销售而言，保健品、奶粉类这样产品属于标准化的产品，有完整统一的产品介绍，它的适用的群体呀，是最容易推广和最容易完成销售的前后工作的。而包包和化妆品类产品是典型的个性化产品，个性化产品就需要对每一笔销售呀，投入大量的时间，每一个都需要时间精力去给客人展示、检查库存和比较不同商家之间的优惠。那么你想想看，一款化妆品，比如说口红的色号就100多种，那你这要花费多少时间去完成一个销售呢？而且一般啊，包包和化妆品这类产品，它在打折的时候才会产生最大的利润。而当一款产品打折的时候啊，往往因为拥抢的情况而出现缺货，所以啊，代购就需要不断在不同的大卖场之间穿梭来往，才能在第一时间抢到客人需要的特定型号、特定大小、特定颜色的产品。即使是这样，很多代购呀，也最终还是不能亲自买到那个产品。那这个销售是不是就终止了呢？当然不是了。那现在国外代购之间呀，已经建立起这样的联盟，那么互通各自库存的信息。代购群里啊，还经常可以看到询问群友是不是有某种货情况，或者是我可以带一些货的情况，对，这是很多的。那其实啊，这种其实是很好的，就因为大家信息互通嘛。所以有时候甚至会发现什么呢？就是代购会要求其他人帮自己代发产品，甚至也有直接求购或者出售国内现货的情况。那当这种习惯成为风气的话，代购就不需要亲自到店里买货了，甚至根本就不需要见到货就能把货发走。那很多隐患呀，就自然而然的滋生出来。比如有的是包包有划痕，有的是化妆品小样的数量不对，有的干脆就是假包，有的干脆是假的名牌鞋，有的根本就没有发货却伪造发货记录，这些我们都是看到过的。所以啊，这些都会成为假货流入这个代购市场这个源头。但是因为啊，代购人员自己本身并没有主观上造假的意愿，所以我们称之为被动买假。好的，因为时间关系，今天我们关于代购买到假货的情况的介绍我们先说到这里。我们下一期会给大家介绍更为恶劣的主动造假的情况。好，我是维青，感谢大家今天收听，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